开门见山吧，那人还没治好吧？我和你说过，没有强大的丹师，只凭龙鳞是没用的。我五祖一脉，谨遵祖宪遗志，始终是在3000小世界内的东方10万大山内，闭山不出，与世隔绝。我们一脉为巫术，一脉为蛊术，两脉近2年不停内乱。哦，还不是悬空山这2年派出揽金楼和暗影阁的人渗透进来，可惜龙鳞只能延续我太爷爷的性命，现在龙鳞的力量也快到极限了，所以我想请你到达10万大山内为我太爷爷治病。我听他们说了你的炼丹水平。打住，你太爷爷的情况我不了解，怎么治啊？连龙鳞这么珍贵的东西你都能搞到，而且当年你特意提醒我，是我自大了。我可以答应你，不过我需要一些准备，你先去客店休息吧。乌羽万谢。盟主，这么晚了，找老臣来所谓何事啊？祝总管，对于巫族你了解多少？巫族？巫族内部分为巫术一脉和蛊术一脉，巫术一脉分为4大部族：巫山部族、巫云部族、巫风部族、巫雨部族。这4大部族是巫术一脉的核心，而蛊术一脉则是由5大部族：蛊雷部族、电部族、蛊鬼部族、蛊魅部族，以及最后一个人数最少的蛊龙部族。不过据我所知，悬空山在这背后的操作也是颇多呀。好的，我明白了。杰老，你去帮我办几件事。白爵，此次你务必协助你白擎天叔叔完成此次任务，这一次不容有失，明白吗？老祖宗放心，一定完成。据说那暮云也赶往巫山内了，此次见到那厮，一定要将其诛杀，切不可重蹈覆辙，如玄武心那般。是。行刑混账，这5年还是一点长进都没有，没法压制那股邪性，你迟早要倒大霉。可恶，这几年实力是变得强大了，可是天音玄沙的淫邪也是影响越来越大，该死。嘿呦呦，这是谁呀？我的好兄弟巫羽啊。是天苍，你来做什么？你是巫术一派的继承人，巫祖是你老祖宗，可是你别忘了，我是蛊术一派继承人，巫祖也是我的老祖宗。我来总坛圣地看他，天经地义，如何不妥了？你来看老祖宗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！你记住，哪一派继承人来管理巫族，还要听老祖的。原来你这么听老祖宗的话，我可记得你拿回来的神龙龙鳞给老祖宗疗伤，可是老祖宗康复了吗？哼，这又是请的哪个江湖庸医呀？你闭嘴！这是穆大师，他在丹道一途十分了得，能够炼制绝品圣丹。小子，说吧，巫羽给了你什么好处？他给你的，我能2倍给你。哦，真的？当然是真的。我巫族最注重承诺，那以后巫族对外交易全都归我。你
不行，你在哪儿？你出来呀！木云，我要你死！玉德长老，停吧。可是无心他。玉德长老，死了的天才就不再是天才。玄无心羽仙境七重，居然连暮云都杀不死，要他这废物何用？我，难道就这么算了？圣，苦天殿都来了两位了，讨不了什么好了。叶秋，你比万年前强多了，想来你二位师尊知道了肯定也瞑目了，不过下次你就没这么好运了。老祖宗，这可是最好的机会啊。你别废话，下次见面必杀了你。暮云，暮云，你和云尊者撇不开关系，凭这一点悬空山就不会放过你。各位撤。是你，二位，多谢。客气了，我二人只是奉命行事罢了。你不用想了，日后你自会知道他是谁。事已完结，我两人就告辞了。叶秋，这二人你看如何？实力强悍，徒儿摸不透。灵儿，多谢了。你还是要与我如此生分？那倒不是与你生分，只是你毕竟代表玄月圣地嘛。你放心，等我血盟事情安排妥当，我会亲自与你们圣女商议，让你跟我走。傻瓜，哭什么？我暮云的女人，我都要护着。哦，看来我们来的不是时候了。不，你们来的正是时候。行了行了，待会儿我人要没了。穆盟主，此间事了，我等需要回到玄月圣地，所以就此告辞了。今日多谢云圣使。启程，出发吧。盟主，盟主回来了。朱长老，咱们血盟如今建设的如何呀？您可不知道，离开的这段时间内，咱们血盟可是出了名了。您在天丹宗和器具门的比试之中的优异表现，名震三千小世界，炼丹师、炼器师和武者纷纷前来投靠啊。盟主，请看。这落魂岛上面积极大，盟主请看，这是血盟大门。大门左边进来是东明长老负责的丹阁，负责整个血盟的炼丹制药。与丹阁相挨着的就是何燕长老负责的器阁，负责所有武器炼制。
要不你击伤我吧，我正好有理由吞下这枚虚仙丹，天初也不会怪罪你。哼，好啊，你别击伤了，索性我送你去见你玄师兄去吧。无妨，你杀不了我的。暮云，你最好对我狠一些，否则我是没办法回去交差的。疼，爽，不够，还不够，杀了我，快，我还要更多。恶心，恶心东西，去死吧。暮云，你可知道我天音玄蛇一族一生必须经过一次生死之变，多谢你啊，现在我的生死之变已成，再无危机。果然你是天音玄蛇。多亏你，我服下了百窍一元丹，我的修为又能精进了。虚仙丹你是消化了，这刀剑我就留下了。你做梦，我看你才是做梦。天音玄蛇，我当年收服你之时便知会有今天，你够狡诈，可是你毕竟还是在我的体内。天音玄蛇，小蛇头，我当年收服你的时候便是算计好一切，这虚仙丹凭你也配服下？妄图登顶圣兽，成就神兽，你的想法太幼稚了。白绝，你是个匹夫。有时候要实现自己的目的，光靠强大的力量还不够，还要有脑子。哼，以天音玄蛇来完成自己的计划，你倒是很聪明的一个小家伙。人刚刚，不，你不可能这么强。哼，谁说我不是？这只能说明你对之前的我知道的实在是太少了。你一直在隐藏，你只需要知道你该死就行。河西长老救命，滚。好强，一招击退羽仙境八重了，这人刚刚藏得挺深啊。懒得管你们了，你再不出来我可走了。你们到底是谁？人间多是有情苦，无情更似苦情丝。苦天殿，穆公子，圣主让我转告穆公子，如果有时间他会去找你。没问题，今日算是见面礼，此人我就帮穆公子亮了吧。西武圣护法，救命啊。武天殿该停手了吧，人刚刚毕竟他是悬空山的弟子，玄无心已死，你苦天殿该收手了吧。老祖宗。小兔崽子，你还知道我是你老祖宗，滚一边。悬空山四大护法来了一个极武圣，已经是让我很惊讶了，居然又来了一个白无双。苦天殿，你们居然还留存于此界也是奇迹，不过妄图和悬空山为敌，我劝你们还是歇一歇吧。极武圣，下来吧。白无双，你来做什么？师尊。秋儿，陪为师看戏。哼，战我奉陪，请你随意，我相信悬空山的各位比我们更会算计其中利弊。哼，我悬空山两大护法出动，你们莫不是以为能打赢我们不成？杀我悬空山天才，就是与我悬空山势不两立。